大家好，我终于回来了，来参加我的毕业典礼，终于毕业啦！今天心情很美丽，而且天气也很好，没有刮风，没有下雨，不像墨尔本的那惯常天气。今天我刚领了学士服，然后还有点时间可以拍拍照、拍拍视频。等一会儿估计就要进场了，到我们霸气的皇家展览馆。这是我们一会儿毕业典礼展馆的后门，它的正门是在东侧。东门那边人实在太多了，我估计我过去我就会被淹没在人群中了，所以我们还是选择在这个人不是很吵的地方拍摄。大家看到这个建筑就是我们被我们莫大承包的考场，我们考试和毕业典礼都在这个场馆，其他学校可是没有这样的福利。哎，这是后门，你又走后门来的？我等一会儿就不走后门了，我等一会儿要光明正大的走正门。校长叫我们的名字，然后到台上领我们的学位证书，然后和校长合个影，之后呢，毕业典礼就算结束了。场馆里面有些吃吃喝喝的，之后跟父母在场馆里合个影，我们的学生生涯就正式结束了。这个是我的亲爹，货真价实，如假包换。是吗？是的，我又来了。给那个我们俩拍视频的那个，其实也没有很多感慨，我觉得本科感慨更多一些，因为本科的同学感情都很深，因为这边没有班级制嘛，所以就是一个专业的同学都在一起上课，有玩的比较要好的几个小姐妹感情会比较深，我觉得我们之后会抱头痛哭一下，现在还是要绷住眼泪，惆怅啊，还是当学生比较无忧无虑。马上要告别无忧无虑的学生生涯了，之后就要靠自己的勤劳的双手了，最重要的还是要靠大家，欢迎大家来找我拍照呀，我是摄影师木易小月，我们下期见。帅哥，我觉得你长得很好看，哎，这段重新来啊。小哥哥，我觉得你长得很好看，可以给我拍照吗？我是做摄影师的，可以当我模特吗？拍私房也可以啊。这位小哥哥，我觉得你长得很好看。咱们加个微信吧，我是当摄影师的，我可以给你拍好看的照片。这位小哥哥，你不要害羞，摄影是很正当的职业。可以，我找到了一个比较挣钱的买卖，我可以在莫大的 T 恤上面画个锦鲤，然后每次期末考试的时候肯定能大卖。真的吗？大家就不用网上转锦鲤啊，直接把莫大的锦鲤穿在身上，贴身保护那绝对门门 H1 啊。